这只女门县的孔雀衣，未免太招摇了些。子绣经纹的，恐被人说我受不起。如今殿下已是代天帝，天宫中原先的武尊都隐退了，而新的武尊中有两位是您一手提拔的，天帝方圆不在，整个天宫当属您最为尊贵。要依我看，就算是那天帝的盘龙符，你也受得起。子行啊。 斗气的话少讲，以免外人听见往心里去。知道了，殿下。动作快点，众仙还在等着我去主持朝会。明白。殿下虽每次都是最后一个到，已是尊贵，但也不能让众仙等太久。失了礼。 子行啊，在我身边做事，万莫只将俏皮话当本事。手上的事做不好，纵平日里再讨我喜欢，我罚起来也绝不心慈手软。红雀被贬人界的时候，你也已经在了吧？子行明白，定10个星星。